去我家吃红烧肉去。我吃过饭了。那我请你喝饮料吧。你请客呀？对对对，走。那行吧。小哥，你想喝啥？随便吧。当面给我拿瓶雪生。没有了。哎，你后面不是吗？不卖了。卖不卖？卖卖卖。来，妞妞，给小哥。给大头面，走，肖哥，出去玩。有啥好玩的？一天天的。啊，说，全部可备好。哎，小子，别玩了，别渴了，给我拿包冰袋，等着。冰袋一毛，什么一毛啊？我要的是冰的，你这个不是冰的，不给俺说。那你不提前说啥人吗？全部开门了哈。